星期三有报道话，五届足球先生葡萄牙球王斯朗拿度已经签署合约，授权在香港开设期间限定的斯朗拿度博物馆，并计划出年年中首度来港为博物馆揭幕，更加可能会有其他球星一同出席博物馆的揭幕仪式。南华早报引述消息人士透露，博物馆会由明年六月营运到2026年的五月，展出斯朗的珍藏奖杯以及他亲笔签名的商品。虽然选址仲未确定，但最快今年十二月就会开始售票。外电消息更加话，明年七月同九月，博物馆或者会举办相关的足球盛事。如果成事，可能会成为启德体育园明年开幕的重头节目之一。